请听第44集伍子胥推销启事。伍子胥过昭关，一夜之间白了头。他一路疾行到了鄂竹，面前是滔滔大江，放眼望去，江面没有舟船可渡。他忧虑追兵将到，焦急万分，不禁仰天长叹。这时忽见一个银发银须、头戴斗笠的渔夫驾小舟自下游逆水而上，内心不由大喜。渔夫，渔夫，快些过来，快些送我过河。伍子胥一听渔夫的歌，便明白了，那渔夫分明是要自己到芦苇塘的深处去相会，便急忙向芦苇塘的深处奔去。渔夫悄悄地把船划到了芦苇塘的深处，却又四下里找不到了伍子胥，便又唱了起来。天色已晚啊，我心忧愁，月已升起啊，快上我舟。送我渡河。不谢不谢，船虽漏小，却渡有缘人，请坐稳了，咱们开船了。渔夫，这船真快啊，只这一会儿功夫便到了江心。小舟再快，也不及有的人心快呀。渔夫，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可是伍子胥吗？我，我不是。你是？你正是伍子胥。大丈夫心不更名，坐不改姓。人人都说你是个贤达之人，为什么如今连你自己是谁都不敢承认了呢？老丈，自诩不瞒老丈，在下正是伍子胥，亡命之人全凭老丈搭救。天色已晚啊，我心忧愁，月已升起啊，快上我舟。天色已晚啊，我心忧愁，月已升起。到岸了，吴公子请下船，在此稍候老夫片刻。老夫去村中为公子取些食物来。谢老丈。
不像是个坏人，但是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。万一他贪图财力，回村找一帮人来抓我去领赏，这不行，我还是先藏起来为妙。哎，人怎么不见了呢？啊！芦苇里有人吗？老夫可不是见利忘义的小人，出来吧，我给你带饭食来了。哎呀，多谢渔夫，多谢渔夫。子胥于今确有不便之处，还望渔夫见谅。你呀你呀，怎么连我也怀疑起来了呢？算了算了，过来过来过来，吃点东西吧，我给你带来了麦饭和鱼羹，空此请用。渔夫，不瞒渔夫，我已经三天没吃饭了。那你就多吃一点啊，吃饱了跑路有劲儿。多谢多谢。哎哎，公子腰间的佩剑可是仙人所传呐、正是，此剑本是先王所赐，我祖父配置已有三世，剑有七星，价值百金，今愿以此献给渔夫，以谢渔夫救命之恩。我闻楚王有令，得伍子胥者赐粮50,000担，升官大夫。我不图50,000之粮上卿之赏，只图你这仅持100斤的一把剑吗？可是我身上除了这柄剑，再没有别的值钱的东西了。老张，我公子，老夫孑然一身，视富贵如浮云，老夫今天周济公子并无所图，况且君子无剑不游，你一路上也要用于防身啊。老张，既然不要，那么祈请老丈留个性命，荣子胥日后一定报答。我因为公子含冤负屈，故渡公子过江，公子总是说什么报啊报的，这不是小看了老汉了。老丈息怒，老丈息怒啊。老丈高义，只是子胥心中难以自安，日后相逢也需用个称谓呀。老汉周吉活计，波浪生涯，虽有性命，并无一用。万一今后天意相逢，我还叫你芦苇里的人，你就叫我于老头。老张，既如此，我就上路了。但有一言望老丈切记，倘后有追兵至此，千万别说出我的去向。公子，公子为何如此神情？难道是想杀我灭口吗？公子，我看你是个大丈夫，我看你又不是个大丈夫啊。日月明亮啊，水在流，与你相会啊，芦苇中。伍子胥慌忙奔逃，
来到了吴国境内的溧阳，一路上他都是乞讨为食，朝夕不保。这一日又是饥肠辘辘，饿得头昏眼花，忽见前面不远处有条小溪在汩汩流淌，便挣扎着走过去喝水。好水呀、啊，好水！可喝了这么一肚子水，仍是难解我腹中之饥呀、啊！难道老天爷真想把我伍子胥饿死不成吗？你拿着个罐子要往什么地方去？我能问问那里面装的是什么吗？那有什么不可以的？这里面装的是豆子、水粥，还有一点薄酒。什么？是饭还有酒？苍天助我，苍天助我呀。小大姐，我是个过路人，饿坏了，能把这饭卖给我吃吗？可这饭是要送给我在田里干活的哥哥的，我怎么能卖给别人呢？不过你要是真的那么饿的话，你就先吃吧，我可以再给哥哥去取。谢了，谢了。那我就吃了。慢点，别呛着。啊？怎么？这么几下就都给吃光了？你怕是三天没吃饭了吧？不，四天了。你是刚从监狱里逃出来的囚犯吧？小大姐，我有句话你一定要记住，蚕江雾漏。什么？蚕什么漏？蚕江雾漏啊。就像你这个瓦罐吧，是不能把江水漏出来的，对不对？可我的瓦罐还是新的呢，怎么会往外漏水呢？那好吧，我就把话直说了吧。我走以后，假如有人马追来，你可不能走漏了我的消息，明白了吗？这么说来，你是信不着我了？哦不，他们要你说，是要给你赏封的。有那么多好的东西给你，你还能不说吗？啊？你看见这个瓦罐了吗？你看好了。小大姐，你现在怎么样？它还会再漏水吗？小大姐息怒，小大姐息怒啊！在下只是说说而已。天空黑，星星白，世道黑，人心白，烟起是黑。我伍子胥这是怎么了？难道我再也不认识世上所有的人了吗？此时在吴国的旧都梅里，
一辆马车正在向着吴国公子姬光的宅地驰去，车上坐着的是吴国的地方官贝离。公子，贝离来访。哦，快快有请，快快有请。贝离参见公子。哎呀，免礼免礼。贝离，你我本是至交，何必多礼呢？来，快请坐，请坐。谢坐。贝离，普天之下都知道你很会相面，今天有没有看到过贤才之人、豪杰之士啊？哦，就看见一个。是吗？那快说，他在哪儿？我要速速将他请来。我说只看见了一个，那就是公子您呐。天下偌大，贤才难得，可公子您又是非一般贤才可比的呀。您能广纳贤才，您就是天下的大贤。哎呦，贝离啊，你又开玩笑了。但此言也不为大命。你当然尽知，这吴王之位原该传我，不料王僚抢夺自立，令人甚是气恼。啊，公子切不可过于焦急。现今王僚羽翼已就，党徒便于朝野，公子欲夺回王位，尚需慢慢想办法才行啊。是啊，还望先生多多相助，广寻豪杰，引为相辅，以早日实现夙愿。遵命，在下留心便是。此时伍子胥穿着一身破烂的衣服，正在沿街乞讨。老板，老板，求求你可怜一下落难之人，给口饭吃吧。去滚远点，臭要饭的，饿死一个少一个。想不家昔日显贵，今日一饭之难，竟若如此的。一世冤仇，何时才能得报啊？那是谁的笑？老太，能借我吹吹？好，好，多谢，多谢。那人是谁呀、不知道、我听说好像是个楚国的大夫，大夫如今都要了饭了。是大夫呢，你看他穿的那破衣服，哎呦，胳膊肘子都露出来了，真可怜了，太惨了。躲开，躲开，都躲开，都躲开！大爷，我来了，躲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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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看看，哪来这么一个要饭的啊？还推销要饭，装什么怪样子？马上给我滚啊！你也不打听打听，这块地盘是大爷我的，你都不知道啊？嘿，怎么着？你还想跟我动手啊？啊，还想耍横？我他妈揍你！我住手！我给你找打！你谁敢说我？小子们，上上啊！是，大！哪来那么个小子，还挺厉害啊，咱们十几个人都打不过他，还等什么呢？走啊，快跑吧！走啊，快跑啊！哪里跑？今天我非打服了你们不可！我儿勿追，不可再打。是，母亲，我不追就是。一会儿看不见你就出来打架。是孩儿不对。多谢壮士相助，还请壮士留下性命。啊，区区小事，不足挂齿。母亲，我们回去吧。此人真壮士也。他呀，他叫专诸，
乃我乡勇士，力敌万人，平生好义，是个大侠大义之人呐、啊。如此英武之壮士，对母亲毕恭毕敬，孝心更为可嘉呀。伍子胥本是个有心之人，一见专诸便知是个可用之才，就去结交。这天伍子胥换上整洁的衣服前去拜访专诸，专诸这时正在给母亲捶背。是谁啊？市井吹箫人。你真的是那个吹箫讨饭的吗？正是。啊，请进。是谁来了？在下武元，老夫人在上，请受我一拜。哎呦，不敢不敢，老婆子是草野之人，不敢称夫人。武元，你是伍子胥？是那个楚国的伍子胥吗？正是。啊，怪不得你的歌中唱到复仇、兄仇、深仇。怎么，楚王杀我父兄的事，这里也都知道了吗？是啊，知道了。我是很同情你的遭遇的，但我是一介村夫，承蒙您下顾荒居，是有什么事情吗？也没有什么大事情，只是仰慕壮士，特来拜访。武公子既有这等深仇大恨，为什么不去求见吴王，也好借兵报仇啊？我本有此意，只是未有引荐之人，不敢自荐。这个我也没有什么办法呀。我见壮士并非有所他图，只是慕壮士神勇，敬壮士孝行，愿与壮士结交。这事儿母亲。儿啊，伍子胥是当今天下名士，早晚必成大器。我儿能与这样的人结交，当然是件好事。但既与人结交，朋友间便要承担个道义，这个我儿可是要明白的。母亲既然同意，我愿与伍子胥八拜为交，白求。这你我既已结交，专诸愿为子胥平冤雪仇出力。只是我有一言，望君斟酌。那吴王僚好勇斗狠，骄狂而无信用，子胥不如投奔公子光，公子光清闲下士，将来必有所成。虽如此，只是无缘得见呢。啊，子胥，何不以箫声引出公子光？子胥，多谢夫人教诲。伍子胥的箫声深深打动了地方官贝离，贝离想把伍子胥推荐给求贤若渴的公子光，没想到贝离的这一举动早被吴王僚的探子盯上了。吴王僚下令将伍子胥请到宫中。向上走，群星成把那。